不清楚，冒险笔记也没有很清晰的记录，要是能联系上苏博士就好了。你别再装了，根本就没有苏博士好不好？我也不想拆穿你。到现在你还不信我说的话？是卡卡吗？苏博士，没想到在这儿联系上你了。你现在在哪儿啊？我们原本在山林附近的矿洞里，后来发生地震就掉进了地洞，这里有很多稀有矿石。那你很可能到了传说中的山林秘境。啊，原来你真的能联系苏博士。刚才说话的是谁呀？久仰大名，我叫琪琪。琪琪你好。是这样的，传说在山林里面有一个山洞秘境，这里藏了许多未被发掘的宝藏，很多冒险家都想得到，可那里机关重重，尽管有志者都纷纷前往寻宝，但都失败而归，甚至变得疯疯癫癫。苏博士，你也来过这儿寻找宝藏吗？当时我来过这里，因为有其他原因没有继续探索。然后什么？信号又断了，我已经习惯了。我就知道传说是真的，说不定他们真的能找到宝藏，我得想个理由跟他们组队。你好呀，刚才是不是踩到什么东西了？我也好像踩到了。对不起。又是你。你们认识？算是见过几面吧。你好，我叫琪琪，是一名舞者。你们好，我叫卡卡，咖啡的卡。这么巧，我们的名字好像啊。我叫卡卡，是一名侦探。你好你好你好。幸会幸会幸会。你也是来这个矿洞寻宝吗？我是。那就好，人多力量大。这么顺利吗？这两只老虎没有戒心的吗？前面是不是找到宝藏了？不是，卡卡，前面好像有机关。肯定是怕我独吞宝藏才吓唬我的。我才不上当。大家小心。你们没事吧？看来这个机关应该有上千年历史了，箭头都已经生锈腐蚀，一碰就碎了。卡卡，这次只是幸运，接下来我们要一起行动，不要再单独乱跑了，知道吗？你们为了救我差点就是我的霉运会害了你们的。说什么呢，我们是同伴呢。我可以解开所有未解之谜，我要成为神奇星最伟大的大侦探。宝藏、图书，这都是他们最喜欢的东西。难道只要靠近宝箱就会产生幻觉，让他们看到自己想看的东西？但我怎么没中招呢？先不管了，叫醒他们要紧。卡卡，你醒醒。看来光靠打是不行的，得想别的办法。图书馆，大侦探。卡卡，我来教你一些知识。听说雪田的动物容易招蚊子咬，流鼻血的时候要抬起头，多晒太阳对身体有好处。受不了吗？蚊子根本尝不到血的味道，流鼻血抬头不能止血，反而会使鼻血流进喉咙里，过度晒太阳会使皮肤过早衰老，甚至得皮肤病。果然有效。刚才发生什么事了？你靠近宝箱后就一直说要看完所有的书做大侦探。你不也进去了吗？你没事？我也不知道。你一定是四肢发达头脑简单，才不会产生幻觉。现在怎么办？卡卡还在幻觉里。我知道了，是这上面会发出光线才让我们产生幻觉。我们先把卡卡救出来。我的宝藏呢？原来又是我的错，对不起，我的倒霉运把你们都连累了。
你怎么总是这样想？你看琪琪，他总是粗心大意，丢三落四，糊里糊涂，横冲直撞，也没见我们多倒霉呀。我们都已经是一起找宝藏的朋友了，就别说这些客气话了。你们真是好老虎啊。和刚才机关一样，这锁一碰就碎，里面会有什么呢？这就是宝藏啊。这一定是假的，真的宝藏还在其他箱子里。别去啊。宝山在动。快走你嘎嘎，你别动，我来跑。好的。你们也太笨了。你们帮帮我呀，别站在那儿不动啊。我们也想动啊。看你还怎么追我。我想起来了，这种东西我在书上见过，是一种武者的武器。叫什么来着？叫流星锁。我一次都没砸中自己。你小子可不可以走远一点练？对不起。这流星锁怎么甩不掉？难道他把我当成主人了？流星锁跟了这么暴力的主人也够倒霉的。你是不是说我坏话被流星锁听到了？没有啊，我刚刚说头有点痒，他听到了就来帮我挠一下，呵呵，真乖。随便开个箱子就是这么厉害的武器，其他宝箱里面一定有更厉害的宝物。怎么了？我感受到了，他好像在提醒我们有危险。为什么流星锁觉得有危险？等一下，咔咔，流星锁感觉到这里有危险。你居然相信一根绳子，别傻了。好漂亮的宝石啊。小心有机关。不可能。咔咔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是不是受伤了？居然还有一个箱子没掉下去，里面可是宝藏呢。都什么时候了还惦记着宝藏？这家宝藏归我啦。琪琪，谢谢你救了我。太重了，这样我们都会掉下去的。箱子太重了，这可是我找了很久的宝藏啊，我快撑不住了。不能放手啊，卡卡还在下面呢。不能因为我一个人想找宝藏而害了大家。都怪我太想拿到宝藏，才把大家害得这么惨。而且一开始我还担心你们来和我抢宝藏，我的倒霉蛋属性还连累了你们。没事，只要大家都安全，那才是最重要的。还没安全呢，咱们得想办法出去才行。这边的土壤比较松软，我们可以从这里挖一条通道出去。挖通道，我在行呀，交给我吧。康康，你得快点才行。好了，快跟上。哇哦，我们到无垠草原了。
别再说自己是倒霉蛋了，没有你我们都被困在里面，永远都出不来。谢谢你们，是你们让我知道有伙伴的感觉真好。保证，好伙伴。祝你们一路顺风，我要继续去挖宝藏了。对了，卡卡，你挖掘的时候一定要小心银河盗猎团。银河盗猎团？就是他们。啊，这画的什么呀？神奇星根本没这种生物。啊，我知道了。嗯，时候不早了，你们快走吧。嗯，那我们走了。再见，朋友。再见了，卡卡。几个又失败了，团长，我算了，反正你们也不是第一次失败了。现在有更重要的事，你们马上到无垠草原执行一个特殊任务。特殊任务？哇，团长大人，您的计划真是天衣无缝啊！这样我们不费一兵一卒就能控制无垠草原了。出森林了！啊，这片草原太壮观了！哇，啊，琪琪，我们来个草坡滑草怎么样？好主意！啊，太好玩了！卡卡，看我多帅啊！我好难控制呀！是谁？我扎了一天的草垛全散了。真是对不起，刚才是我不小心撞到你。你们没事吧？没事，我是河马族的勇士大力，我皮糙肉厚不怕疼，你还是担心一下小老虎吧。勇士？勇士在玩草垛？勇士是我自封的，但我想做真正的勇士，来这里是训练力气。我支持你，只有一直刻苦练功的人才能取得最后的胜利。我卡卡，林索好像感应到什么东西啊，大家小心。又是麻烦的盗猎团，休想偷袭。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别躲了，银河盗猎团。啊，怎么消失了？这是波波老大改良后的空间球，轻轻一按就自动消失，即使像他那样老是丢不中，也不会落入你们手上，泄露我们外星科技。哎呀，笨蛋，你泄露了我们的秘密。为了平衡星际资源的分配，为了收藏宇宙最美的珍宝，穿越银河火线，凝聚暗黑力量。波波，美莎，三四郎，我们是银河盗猎团711小队。那是什么？怎么长得那么奇怪？没见识，我可是无敌银河盗猎团711小队最伟大的队长波波大人。你们能挡得了第一个空间球，也挡不了第二个。三四郎，空间球。没有了。不用问了，三四郎肯定又忘记带了。又忘记，三四郎，你要是再继续这么丢三落四，我就把你当空间球扔出去。对，队长，我下次一定记得，一定记得。哼哼，你们可别想有下次。幸好我有先见之明，带了盗猎枪。完了，他们有枪。别怕，有我们在。嘿嘿嘿，你还以为这是以前的盗猎枪吗？
这可是升级版本，现在的子弹是了不得的爆裂粘果，只要一发射，把你们通通粘住，一个也别想跑。笨蛋，你怎么什么都告诉他们？出其不意，知道吧？出其不意。是。大力，你先躲起来，他们的目的是捕捉神奇星的居民。你是说他们要抓我们？对，快躲起来。我会藏好的。波波，我不相信你的道理枪有那么厉害。对，我们上次能打败你，这次你还是赢不了，先练好枪法吧。竟然敢这么小看我，现在就让你们尝尝爆裂粘果的厉害。嘿，卡卡，我们往那边跑。我看你们一定追不上，你们跑不掉的，追！琪琪，我们去草垛群，正有此意，走！快追！三四郎，你去前面堵住他们。收到，队长，交给我。跟你们出来真丢脸。神枪手是百发百中，你是百发百不中。伯伯，你的枪法太差了。别得意，我今天非要抓住你们不可。抓不到，抓不到。琪琪，小心啊！我的天哪！真是老天帮忙，你们这次跑不掉了。我说了，这次你们跑不掉。怎么办？我得帮他们。这发爆裂弹你们总躲不过了吧。可那帮人好可怕，我要是出去肯定会被打得很惨。不好，他们有危险，我是勇士，我应该站出来。这次赢定了。队长威武。琪琪，你能动吗？动不了。我们要尽快脱身才行。我在尝试，这实在太急了。波波队长终于把他们一网打尽了。糟糕，动不了了，这次完蛋了。嘿嘿嘿嘿，等等，这次会不会太顺利了？说不准有诈。波波大人果然深思熟虑，他们一定是装的。管他们是不是装的，你们冲上去看看不就知道了。有道理，身为银河盗猎团最有智慧的小队长，我怎么会被这两只小老虎吓到？我就说嘛，波波大人早就看穿了他们的诡计。也不排除是真的。有道理。波波大人果然。好了好了，来一发爆裂粘果不就万无一失了吗？一直都是他们在保护我，身为河马勇士，我不能逃。不管了，先撞过去再说。有坏蛋，滚出我们草原吧！好可怕啊！哎呀，这边就交给队长吧。看我的爆裂粘果！哼，你这个胆小鬼，还是继续躲起来吧，等一下再收拾你。还是队长最厉害。吓我一跳，我还以为有多厉害呢。大力快跑啊！我要让你们看看河马的力气。看我的大力飞锤，冲啊！
这次算你们运气好，我们还有急事要先走，放你们一马。撤！我同意。对，队长英明。那帮家伙终于跑了。我们赢了，这次还好有你和你的大力飞锤。不行，力气用尽了。饿了。我也是。走到我家去，我给你们准备好吃的。大力，你的家在哪里啊？我家在河马山，那里可美了。还没到吗？我们都走了一个小时了。很近的，就在那里。那里。河马山是因为样子很像河马才叫这个名字的。山顶上有一个神秘的山洞留下来的漂亮大瀑布，不管是旱季还是雨季，从来没有断流过，是我们整个河马族的水源地。也是因为有了这条瀑布，我们河马山的居民一直丰衣足食，无忧无虑。大瀑布，想看想看。快走吧，我也很期待。我现在就想飞回去，之前为了训练，我已经很久没回家了。河马山大瀑布呢？这怎么回事？这里发生了什么事情？菲菲，菲菲，发生了什么事情？这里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了？哥哥，你终于回来了，河马山出大事了。